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多伦多大学工程系的刘浩俊，我是25号选手，今天准备给大家带来一首《长江之歌》，话说长江的主题曲。你从雪山走来，春潮是你的风采，你向东海奔。歌声是太有煽动力了，这是目前为止人气最高的那首歌啊。我觉得你唱的非常，就是非常非常有力度，但是就是那个麦克风可以稍微拿远一点点，你音量也够。对，就是那个，不过总体就很有台风，非常好，然后很有自信。不错不错 ，OK。I know that we all got one thing that we all share together.